无你会后悔。我讲一句较粗鲁，莫受气，但是很真实的话，较袂难拍顶破啦。你若个甲你判你啊，10年20年了哦，难拍顶破嘛无效啦，好不好？像台湾曼德拉不是你用讲的啦，是你要做的，你要有本事。即摆本事拢互你啊，机会拢互你啊，你爱若袂记你啊，你要感谢李慧熙博士挖宝啊，挖！我今仔用法官评鉴长，要甲你讲，甲你判上无啊，10年以上啦，判10年以上，无袂交代志啦，哪有可能诶？10年以上，你去上诉要判不对，这个讲，但是你第一关敢袂，你要接受吗？你要接受这个10年以上的重罪吗？敢袂？若袂我就不会讲哦，若不爱。你爱感谢李慧熙博士哦，来挖宝，来既然挖宝，你爱听有，若听无会记你。我这文字的文件哦，30-40个啊，你爱印落来做几本呢？甲印5-6本起来，好啊看，看就是你的，安尼才有机会做台湾曼德拉。